这，报告，那个人没有抓到，没什么大惊小怪的，继续开路。这。这他娘的是个啥部队呀？还有军官，还有骑兵，应该是观摩团。小鬼子会长期组织，长居后方，和战斗经验不足的军官进行战地观摩，总结经验，准备战斗。好，撤。吉山阁下，铁壁合围果然名不虚传，这次我们战地观摩团没有白来。池田君，你的部队走得太慢了。将将将。等靠近了再打，现在打多好，放心了不就冲进来了吗？三喜，你这个新兵的案子瞎咋呼啥呀？先别急，告诉兄弟们，一会儿啊，给我盯着鬼子，没有我的命令，谁都不许开枪，听到了吗？四排的兄弟听好了，都像我这样把手榴弹都扎成一捆儿，等鬼子来了，给他遍地开花。连长，越来越近了，快到100米了。都给我稳住了，等鬼子到50米的时候再告诉我。快到50米了。40米。小王太重，有冲！
不管遇鬼子，给我狠狠地打！
小刚，二旺。忙心忙心，嗨嗨嗨，关关大门，关门关门，下车下车下车，赶快下车，快点，快下车下车，
太猛了！就是，老子子弹快没了，奶奶他娘的顶住！兄弟们，给我顶住！顶住！十三，小五哥，怎么样？唐金龙呢？马上接到。小五哥，这种情况下，咱们只能成功了。兄弟们，无论如何要拿下军火库。里面的人听着，咱们都是中国人，没必要为了小日本自相残杀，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只要一开门，全部都开枪。村子里太安静了，八路军一向狡猾，我们要小心。命令所有小队紧存搜索，一小队往右，二小队往前搜索。连长，连长，鬼子已经进来了。好，咱们让他有来无回，大家分头行动。行动。少佐，
八路军太狡猾了，他们藏起来偷袭我们，我们的小队损失惨重。命令所有小队冲锋。是，突进。石田少佐已经攻进村子，但八路利用村子的防护打起了巷战，我们伤亡不小。困兽之斗，池田这个蠢蛋！命令，南庄的部队向北庄进攻，要策应池田。嗨，其余的人跟我来，我要亲自围剿这帮八路军。准备攻击，慢！院子里的八路们，你们听好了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你们放下武器，出来投降，饶你们不死。吴十三，我肯定是上辈子欠你的，这回终于要还了，下辈子再遇到你，希望能做你的女人，照顾好自己，照顾好我弟兄们。
你们不是说只要我投降就会放过我吗？八哥，谭总，谭总，给我攻击！掩护大佐，走！司令，大烟花，大烟花！小孙子，我跟你们拼了！军人的颜面都被你丢尽了。你带一个排的人，把铁西瓜给我全都铺在路上。我要让他们只能出，不能进。看看这，哎呦，我肚子，怎么了？哎，没事，没事吧你？哎呀，怎么回事？啊？哎，挨冻，回到，回到。九点见面，只要我进来了，你们就撤。好，鬼子来了。好，快撤。好，走，马先走，把车留下。撤，快！你们什么人？把车放下。
Thank you.
军，八路军现在就要突围了。我命令你带上预备队，给我死死咬住他。我要把五连赶尽杀绝。嘿，走。这样下去，我们谁都走不了。你们两个先把保障线走，我留下来掩护你们撤退。走。不
枪，要走一起走，要死咱们死在一起。不，我不能走，我的腿已经这样了，我掩护，给我把枪。执行命令，快走。是。走。我不能走，我不能走，我不能走。连长。暴露到现在消灭不了，废物！大佐，听着好像要撤退。
糟了，五哥出事了。哎，你们四个把他们两个先藏起来，其他人咱们走。娘，快走。真挺好看的，哎，就到了啊！马队，哪里有路呢？勇者たちは、私たちは見舞いに来た。持ってるものは遠くの飯よ。佐藤、あなたたちの手紙。手紙？君、行こう。どこの隊員ですか？中村大佐の拝見士で人間です。お前や、いえ、ここに何を言え。それはこんにちは、お疲れです。彼は少し止まる、話がはっきりしない。ああ、そうですか、行こう。お疲れです。待て！ちょうど君や。その声は北海道の人間ですか？勇者耳がいいです。一気に切り取れました。確かな北海道の人です。ああ、そうですか。行こう。ああ、この量は食べくんないよ。勇者たちは中村太一さんの拝見して人間です。それはちょっと。さあ、そうだろう。ちょっとだけ。
行啊，你们两个人潦倒这么多，真是好样的。丁玲姐，好像有日本兵，快走，快跑！啊！ちょっとあのさ、お前マジで照れくそ。站住！把枪放下！花姑娘，花姑娘，快点，快跑啊！同志，不要开枪，附近都是鬼子。报告，营地遭到小股八路袭击。不好，命令部队迅速返回营地。嘿，撤，撤！啊！有狙击手，飞边。就是神枪手，我去，别动，不行，谁出去谁死，顺子会死的。你以为我不想吗？鬼子这么做就是想把咱们引出来，一个个全打死。那咱们一起冲出去不就行了吗？不行，不止一个狙击手，这样冲出去会伤害更大。停，快！枪把手吧，赶紧给老子把鬼子找出来呀、啊！我连人都看不到，让我咋打呀？想办法！放屁！老子一溜头准备了子弹。这个交给老包浆。啊！顺子，这都啥时候了，你还惦记这个呢？你别动，别动，我有办法。顺子，你别动啊！
八路呢？在那边林子里了。这，跳！ 你别做傻事儿，顺子，别，连长，下辈子俺还做你的兵。 那边的八路兄弟，树上还有一个，但藏得太严实。快想办法把他引出来，鬼子说话就到。快点想办法！再不想办法，你们一个都走不了。
十三，三儿，
三儿，连长，十三，连长，十三，快，把我弟弟和弟兄们带出去。那你呢？别管我，我来掩护你们。记住了，一定要把我弟弟和弟兄们活着带出去。是，快，快，十三，林医生，快走啊！十三，十三。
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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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